我觉得我们俩弱女子啊，得想个办法。无依无靠的哈。四皇子喜欢你吧？啊，那是。大皇子喜欢我。大皇子喜欢你，那我们就等着一会儿找时间找他们聊，让他们去辛苦。猪猪，不想和老陈聊聊吗？知道你要什么，我们懂。在这宫中伺候皇上多年，也从来没有人关心过老陈。哎呦喂，那姬雅公主关心关心你。行，我们进去了啊。哎，二位公主，进去是不方便的。不过老臣有一事可以跟两位公主交代。哦。最近皇上因为太子之位虚悬，忧心忡忡。如果二位主子可以帮皇上看清哪位皇子最有能力做太子，无论对于太子还是自己。都有帮助。猪猪想成为太子妃吗？我不想。我想。那边是什么？多次见来皇上。这是皇上给你的。好谢。啊，没事，你去那儿等我一会儿，我们俩是一伙的，你别忘。行了吧，我现在进去。怎么有点被蒙了的感觉呢？我来了。猪猪姑娘，你来了。哎呀，这段时间朕有一件事儿甚是忧心。什么事儿啊？就是有一个叫做零零七的组织，他们趁机扰乱我朝纲和社稷，实在是我大明国的心头之患，你知道吗？朕怀疑这次命案必定和他们有关，一定要小心，主簿。哎呀，我也觉得应该是四个皇子当中的一个人，自己的党羽和势力。这皇位必须得传给皇子嘛，不如传位给我。又淘气了。怎么淘气了呀？好了，退下吧。爱奇艺 Strange Name Amazing Shows。爱奇艺。